华谊娱乐发行，这一次集结了四位香港重量级的影帝，包括了梁家辉、古天乐、任达华以及林家栋。他们四位影帝呢，暌违14年，继杜琪峰导演的《黑社会》之后，再度同台合作。而这一次的故事取材自香港90年代的真实绑票事件。家辉哥饰演的这个亮点巨星哦，他演的这个龙志祥的角色，就是当时真实人物张子强的原型。这一次不愧是5座香港电影金像奖、2座金马奖的得主，影帝中的影帝，再度献上了非常棒的演技范本。热情掌声欢迎加尖叫，我们欢迎贼王梁家辉先生。影帝好帅啊，又帅又坏又让人爱，欢迎家辉哥，先接受媒体的拍照。啊，辉哥你好，来，我们先来拍张照。辉哥还满意我们这个钞票椅吗？您先坐上好吗？这个王位，对对对，先接受全亚洲媒体的拍照。哇，真的是霸气十足。好，我刚刚吓到，他要紧扣子，对对对，好。小艾哥这个 pose 很帅耶，来我们看一下左手边的摄影机，演技的范本，影帝中的影帝，在影坛近40年屹立不摇，最好的榜样。哦，小艾哥，您值得这个。哎，我不敢，我不敢，没关系。皇上，不要再不，对，我来。好，这是拉拉链吧？单拍您就好了。OK， 好，可以吗？好，谢谢，嘉辉哥真的很 nice， 很亲民哦，很照顾我们这种子弟兵，谢谢。好，我们先请嘉辉哥跟现场的媒体朋友们，还有这个透过直播的朋友，跟喜爱你的观众粉丝打声招呼。大家好，我是梁家辉，是在匪王里头，醉龙二的匪王里头，我演的是龙志强。我们想好奇问一下嘉辉哥，当初是什么样的原因吸引你参加醉龙二贼王的演出呢？就是因为这些钞票。这么直白，家人心里头还可以一直给我拥有那么多钞票。这现实世界里头最现实的一个东西。没有啊，其实回来了，角色回来了。其实我一直在追求不同的角色。这一期演龙志祥这个角色呢是有点困难，因为随着他被捕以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媒体的广泛报道，知道他做了2起大案的这些材料，还有他最后的结果是怎么样。其实前面的包括他是哪里人，怎么来，从小到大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人，为什么会走到最后，复发的那个过程，其实我们了解的都很浅，但是呢，这次呢，我们导演呢，我们编剧呢就很聪明，他们找到了一个他那个时候团伙里头的一个刚出狱的，其中一个人，直接给他做了一次访问，所以从他的口中我们还是可以拿到一些龙志祥这个人物的一些材料。嘉辉哥这一次算是从影将近40年的时间哦，其实没有来才30几年呢，30年将近，再把时间往前推好不好？还在意那3年？30多年，对不对？没有到40年，好，我还有漫长的路要走。现在诠释角色跟以往，你觉得你自己心境上有没有哪些不一样的地方？没有，完全从你完全我从第一天当演员开始，一直保持着一个赤子的心，因为我从第一天当演员开始，或者是第一次当演员开始，就已经会想到，其实要拍一个好片子，要演好一个角色，绝对不是一个人所可以做到的，绝对是一个团队。这期我特别感激那个王晶导演，是跟关之耀导演，
王晶导演一直给人家的印象是一个烂片之王。没有啦，我们没有觉得啊，哪有商业之王，你没有，其他人都有。但是呢，在我过往跟他的合作里头，不管是烂片呢还是怎么样，其实我是蛮对他蛮敬佩的。因为他偶尔也会拿出一些比较实在的题材，证据，所我们所形容为证据，来尝试一下。他来找我演一个匪王，我当时就问他，你想让我演出一个非常搞笑的一个匪王呢，还是怎么样？他说不，我要你认真。那所以这个导演是值得我尊敬。所以很成功啊，这次票房也好，口碑也好，暂时还蛮不错。太谦虚了。我们聊聊这几位影帝好了哦，好熟悉的组合，14年前黑社会得奖的作品《大力哥》，这几位14年之后默默的在你的洗礼熏陶之下都成为了影帝了哦。所以可不可以聊聊他们14年来那些不同的转变？怎么了怎么了？连往一动身我都很害怕。准备啊，好，养到我那声音他们拍不到哦。他说怕大家拍不到哦。华哥，华哥啊，我先说华哥了。好，14年前他还是单身的。14年后的今天，我们的现场大家一块讨论的都是女儿的问题。爸爸经终于搭上了。老家董高台董，14年前他还是我家的小弟。14年后的今天，他是我家的博士。他陷谋进策，但他是一个坏人啊。吴听懂古仔，我们头一次合作是应该在那个游道龙虎榜。那个时候他还是非常的年轻，那个时候他就跟我说我们拍最后一场在那个草丛中的打斗，跟我说：“哎，小哥，可不可以不要那么用力？你扯了我，已经扯到我的衣服都不行。那个是油道服，哎，油道服是那么厚的。”那我说：“现在你不是胡天乐，我也不是梁朝伟，我们是两个油道高手，在比拼，在较量。你不出。”这样子的力不认真，戏就不行。14年后，哎，当我们在现场见到面的时候，哎，他跟我说：“焦哥，当年你说对了，现在我还在非常的用力去做我的电影事业，所以今天才成为我们香港的影坛大亨。”哇，来掌声一下。我觉得今天现场好像颁奖典礼哦，你一个一个在介绍这些很厉害的影帝。哎，我刚才接受的是一个什么的终身成就奖。对啊，对啊，刚刚好像是来介绍三位的终身成就奖。哎，贼王请坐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很棒，很棒。其实啊，坦白说了，我每一次有想法的时候，都想演一个女角。嘉辉哥，我先贴心提醒一下，您在这个东成西就其实有扮过女装，段王爷没有，某某给我，没有，是大家都记得。西就那个女装是蛮成功的，因为我太像我妈了，所有知道的人都说：“你跟你妈那么像哦。”没有，我就是追求一个角色，就是我演了一个女的，是，但是大家都不知道。完了以后还认为这个人这个女人演得真好，演得真好，
还获得什么提名，如果获奖了，那简直是无上的光荣。好，我们期待嘉辉哥的女装女性的角色。好，最后上次才知道，哎，梁家辉。好，我们继续期待。我会为了这个角色去动手术的。好，明天电影就要正式上映了，最后再请我们的影帝中的影帝为我们好好推荐一下。只要你们看过《醉龙二》，你一定会期待《醉龙三》。那你要不要再演《醉龙三》？我不知道哎。但是这只是官方的一种场面话，是不是？哇，今天真的霸气外露哎！来，我们帮忙准备一下这个钞票。准雷啊，给我准雷都给我买，我都停我哦。再来再来，好，左手柄，各位，我拿左柄，左柄，左柄，还拿左柄，来三二一，呀，喂，打到媒体大哥了啦。好，再来最后一趴就好了，最后一趴就准备电子棉棒了，好不好？谢谢我们最棒的影帝梁家辉。优秀的演绎就在明天正式台湾上映的《醉龙二·雷王》，谢谢嘉辉哥，侯东廷啊，就像我们的李票房一样大卖，谢谢梁家辉。